混凝时间，铁道旁的房屋，他的创作者是爱德华·霍普。这是他一系列荒凉都市画作的开端，也是美国艺术最为经典的作品之一。锐利的线条，诡异的色调，无时不刻不透露着一种寂静清冷之感，就好像是一幕无声的戏剧，诉说着城市间人情境的淡漠。这幅作品创作于1925年，现保存在纽约现代艺术博物馆。霍宁是在巴黎的路易威登基金会的临时展览上看到了它。那下一集我们来欣赏一幅毕加索的画作《霍宁时间，法国巴黎》。